Leo 聊世纪，听你用心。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要来看塔多人对上库曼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先来介绍一下红方是选择了条顿人。条顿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农田很便宜，而且他的步兵跟骑兵单位呢，城堡时代开始每升一个时代都可以增加一点的近战防御力。那这个能力呢，让他在骑士互砍或是步兵打架的时候都有一定的优势哦。那条顿人呢，有个缺点，就是他的骑兵呢是没有跑速技术的，就是他的移动速度呢，骑兵会比较慢一点哦。但是他本身呢有天生抗招降能力哦。这几点呢，让他在天梯的或是在竞技场来说，胜率都不会太差的一个原因哦。那条顿人呢，主要还是打步兵跟骑兵为主。当然也可以搭配一些工程器哦，例如这个钢铁甲啊。那后期呢，也可以转出金冠技术，让自己的城堡射程哦跟火炮一样远。对，通常条顿到后期哦，没有办法用火炮单独拆除，可能还是要搭配巨型投石机哦，才能拆得比较好一点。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库曼人。那库曼人的话，最大的特色呢是封建时代开始哦，就可以在自己的领地里面盖下自己的第二个城镇中心哦。那库曼人的这个能力，让他可以变成村民数哦爆得最快的一个文明哦。那库曼人呢，通常是打一个马弓配上骑兵路线哦。那这个能力呢，让他哦这个青草可以更快生产，还有自己的肉马。说这个银冠技术啊，大草原耕种技术。那库曼人呢，他的玩法还是比较偏向于游击战居多，机动性为主的。但是比较特别是哦，他也是可以打枪兵的啊，所以步兵部分哦，有时候库曼也可以考虑一下。库曼人的玩法比较多变哦，也可以考虑打这个封建双 TC 之后，直接拉四村哦，进行前压塔攻哦。但如果你要进行勤压塔攻的话，要特别小心哦，因为通常你的木头量不够，没有办法转出太多的这个单位出来，甚至勤压会有一定的风险，所以这部分哦，库曼算是一个比较进阶型的农法的文明哦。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两边的地图，现在看到库曼下方呢是有金矿的，那上方是有石头，右边是有果子的。金矿部分比较惨，两个附近都在前面哦。这张地图看起来很好玩，但实际上它的地图分数也是不合格啊。果子在后面，金矿在后面，哇，这个看起来是很好，没有错。但你要想到后面附近的问题哦，这就有点惨了哈。那我们来看一下条顿，条顿是，条纹是金矿在前面，果子在前面了。这会前期比较难守，但还好有个附近在后面了。另外一块附近也是偏右边一点，至少没有在前面这些的位置，所以目前看起来条顿至少是有合格的，大概60分左右，60或70分。这主要还是要看其他资源点的分布状况。好，那我们来看到这边条顿出了两只棒棒，这一个前压骚扰。那库曼这边呢，可能是要打一个。看到棒棒的话，有可能会转工兵哦。但如果这边没有去挖金矿的话，可能是还是想要开个落马开吧，因为它是18批下的，所以落马开的几率会更高一点。那条顿这边可能是想要打一个黑跳城，没看到两只棒棒开始互打，但一只棒棒已经损失掉，第二只棒棒想要收掉一只村民没有问题。硬生生拿下，本来想拿第二村，但有点太贪心了，损失自己的肉马了。OK， 那条顿这边是打一个棒棒黑跳城的战术哦。那棒棒黑跳城哦，这有个细节哦，要稍微说明一下。你两只棒棒出去哦，是要为你家里争取时间哦。你棒棒越早送掉，越你对不利哦。所以他刚刚这边其实是有点小小的算失误。不应该直接送掉了，至少再拖延一下时间啊，拖了30秒或1分钟会比较好。好，那条顿这边直接28批点下了封建时代。那库曼这个看到这个批数应该就会了解哇，你快要13分才升到封建时代，那肯定是黑跳城。那库曼这边也可以考虑直接开下第二个城镇中心或者是直接上城堡时代开打。那如果这边再直接开城镇中心的话，其实会有点风险了，会有一个城堡打封建的一个问题，很容易守不住，
所以他这边可能要赶快迅速升到什么时代会更好一点，所以我是不太建议遇到黑跳城情况下库曼再去打这个这个封建双 TC 开农。你可以等到点了城堡时代之后再马上下这个城镇中心，也是一个选择， 并不一定要在这个时间点去下双封建双 TC 的打法。好，这边看到四只肉马继续往前攻，但条顿的点睛各种围好，一级龙一级木已经点下。好，库曼这边也点下城堡时代，分钟大概慢两分钟，但至少不会差距太远了。好，这边换打正面。哎，神时代快要好，要再下一个马厩吗？单马厩出骑士，只是双马厩。好，后面先开一个城镇中心，但库曼这时候还没有开哦，反而是先补下了一个马厩，双马厩可能要来出草原骑兵了。但库曼打草原骑兵打条顿人哦，其实不太好打，因为条顿骑士哦近战防御率实在太高，草原骑兵要一直去操控哦。才有可能打出优势哦。你只要一没控好，这个草原骑兵可能会被碾压。好，那转骆驼的话就没问题了。OK， 这边转出骆驼之后，家里开出了城镇中心。这几只肉马想要去绕，但是发现后面没有地方，而且有骑士在追逐了。那条顿这边很顺利了，开出自己的二 TC 开农起来了。但是对手这边呢，也是围好了。直接把城镇中心开在金矿处的地方。好，开始把自己的城镇中心往外扩。这个围法蛮特别的，应该是没有围到底，没有探到底，不然他可以直接在这边拉到底就好了。拉到底，拉到底。这样后面的这个石头啊、金矿啊、路啊，就可以变成自己的资源。好，开下城镇中心之后，开始三 TC 爆农一波。这边老头一上来，一收掉老头，不是哦，是肉马一上来。好，但是遇到骆驼，条顿有点难受。那遇到骆驼的情况，条顿有两个选择可以打，一个是打一个重装长枪兵，一个是老头。那他的重装长枪兵呢，又有这个近战防御的加成，所以条顿这边转枪兵的话，库曼会非常非常难受。甚至可能要盖出城堡来哦，转出清查去反制，转工兵也是可以哦，但都这个时间点了，直接转城堡可能会更好一点。好，看到这么多的骆驼，条顿会怎么应对呢？重装长枪兵还没有下，那条顿利用自己的农田很便宜的特性哦，已经撒出大片的农田。现在经济量来说，其实已经很好，34片。农田，右边再开一个城镇中心，哇，他完全没有在怕对手暴兵啊，太狠了这个男人。OK， 这边转出重装长枪兵，好，开始也转出了一些草原骑兵哦，做一些搭配。那草原骑兵在这种骑兵搭配的过程中哦，算是比较当做工兵在使用。他只有一攻射程哦，但可以在后方安全的输出哦。好，条顿这边防守比较好，开始产出了重装长枪兵。三个军营现在在转枪兵当中，数量可能要再堆叠一下。OK， 有点卡人口，出来盖一下房子。好，条顿这时候转出了救赎思想，待会老头就可以招降对方的工程器单位。那目前村民数由条顿90村领先，库曼66村，村民优势为24村。好，投石车往前，但往前的话要特别小心哦，老头会招降掉，所以草原骑兵也不能离太远。简单来说，现在是库曼这边哦的优势会稍微大一点点。那库曼这边可能要操作得好，才有可能反制回去哦。那条顿这边优势比较大，是因为他这边出兵点也在这里的关系哦，而且老头也可以第一时间招降。
好，冲出来，快跑，没有控好，这边在等神圣思想好，才可以挡住一发投石车的伤害。这个老头，好，右边再补一个大学，要不要再补一些军营呢？喂，老头又出来招降，招三只，有机会吗？投石车直接砸烂。老头只剩下一只活了下来，哇！结果条镇这边直接被反打了回去。哦，但还好投石车的部分都已经解光了。待会只要爆出更多的重装长枪兵哦，应该就问题不大了。但是条镇现在经济有点失调，农田已经撒了过头了。这个肉量哦，跑到了1400啊！啊，卖了500肉，换了357块黄金啊，领下了战道学。但这边有一些弩炮出现咯，这边重装长枪兵可能也不是那么好打。好，库曼这边骆驼加上草原骑兵的搭配，要怎么如何正面进攻呢？直接想要上去击垮正面的老头跟重装长枪兵的，那老头也全部放出来招降骆驼。 OK， 招降完之后还可以在后面补血，但是后面的草原骑兵的数量有点多，集火能力实在太好，骆驼大量直接被戳爆。好，这边最后还是把老头收进去，还有两只老头存活，但这边草原骑兵数量已经不满十只了。前面的，后面又补了两只过来。好，条镇这时候点下了帝王时代，点下了一级色。好，后面要补更多的军营了。这里再补军营的话，待会补兵会有很大的问题。而且条顿也升到帝王时代之后，步兵的防御力哦还会再多加一哦，总共是加二。啊，现在都已经零加二了啊。待会的话，我们零加三啊，待会的话就变零加四啊。然后再点下三级防的话，就变零加五。而且远防是四。那条顿这边待会要思考事情哦，是要不要转一些骑士啊，或者是工程器单位去反制哦。但现在光用老头反制工程器的效果其实就已经很不错了。OK， 招降掉投石车跟弩炮。好，这边老头想要上前，这个草原骑兵想要上前击杀老头，但老头直接收了进去。但还好条顿里面的驻扎人员哦，可以变两倍哦，25个人口。严格上来说不是两倍哦，是加十啊，城镇中心加十的人口驻扎，所以条顿可以装载更多村民哦，去射出更多箭矢哦。箭塔跟城堡来说也是这样子的啊，城堡好像没有吧啊，但只有箭塔跟这个城镇中心啊，所以这也是条顿的一个优点。好，条顿这边利用自己的大量经济啊，守住正面的五个城镇中心，守住库曼的前压。我们这时候也点下了帝王时代，四栋城镇中心还在继续开农当中。这边补了一个城堡，想要来守住一下中间的主金哦。那还好，条镇这边地图还不错，右边这块金哦可以让它活下来啊。即使是没有中间这块金，也可以产出一些老头。好，后面直接招降大战，招降掉了非常多的草原骑兵，后面有更多的老头走了过来，想要阻止对手去攻击盖城堡村民。那边还有两只老头继续招降。但是草原骑兵数量已经下降了。好，这一波利用大量的重装长枪兵反制了回去。好，城堡终于盖好。移到帝王时代之后，点下骑士思想。条顿人这边村民数来到了121村，村民数没有到非常领先，那还是蛮多的。然后库曼则是107村，村民差距约为14村左右而已了。啊，库曼村民数越拉越近了。台湾这边则是点下了三级的步兵板甲，还有征兵技术跟品种。哇，你城镇中心要开这么多吗？超多个啦。他想要开七栋城镇中心啊。好，台湾这边转出了步兵，枪兵升级也在研发当中。左边的草原骑兵看到城镇中心没有第一时间去抓村民，没有抓到。好，
好，库曼这边开始转出了大肉马的升级，目前是转出了清查单位的样子，开始转洗人战术了。没有，这边是转马崩哦，还不是转清查。那库曼的马弓就很一般般了，没有其他特殊能力。好，塔顿这边出了几只乔顿骑士，乔顿骑士的近战防御率是7+3，哎呦，好坦。近战防御就有10了，远距离防御还有6，基本攻击力是14哦。好，这边乔顿点下了金冠技术的炮门夺口，就可以让自己的城堡射程再加3，8+3=5，13射程的城堡，这一个能力让它射程非常非常远，到达这个距离，所以乔顿在团队来说也是一个不错的文明，它可以利用自己的城堡守住大片的区域。好，库曼直接捞了一大群的草原骑兵到了后方进行攻击。左边乔顿骑士第一时间是上前压制，但并没有办法兵分两路，毕竟乔顿骑士跑的速度实在是太慢了。乔顿这边按了更多的村民，现在村民两边是一模一样的了。但现在谁也不敢轻举妄动，乔顿反正这边修筑城墙，直接想要来转个阵地战。好，左边还有个洞哦，不知道有没有看到。OK， 乔顿把后面的墓区给伐光了。好，这时候库曼转出了工兵铠甲，还有骑兵的二级马铠，升级部分稍微有些不足哦。那库曼打马弓的话有个缺点哦，我刚忘记讲，因为他没有三级射，明明是一个马弓文明哦，却没有三级射啊，对于他出一般的马弓来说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啊。你的射程就已经比一般的重装马弓还要少一点射程，不如直接转清查啊，射的箭矢数量多，虽然少短了一点哦，但伤害是一定可以保证的。但这种一般的马弓哦，只有二级射的关系哦，所以它的伤害哦，其实并不是太好。而且对方条盾哦，又有这个三级的工兵铠甲，虽然没有二级射哦，但高防御力的关系哦，所以一般的马弓哦，用战矛兵就可以轻松守下来。好，大量的罗马直接冲到了条盾左边的区域，条盾人这边点下了三级弓，还有自己的重装中型投石车吧。还没有到重型，重型很贵的。好，大量罗马直接到了中间，想要来攻击中间的巨型投石机，城堡突然被打爆了。但后方枪兵也是没有要放过这些罗马，投石车移过来被罗马给拆掉。这一波交换来说，库曼哦算是比较惨的那一边哦，被拆掉了一个城堡，而且巨型投石机两台也被拆掉，左边这个城堡也被修了回来。好，那条顿这边可以考虑哦，直接擒压一根堡在这个位置哦。但这边可能要转出更多的枪兵，后面还有少量的草原骑兵哦，还在最多线骚扰。左边这些马弓也是在僵持当中。好，但巨型投石机已经开始往前拆除了。这时候库曼人点下了工兵的三级链甲，还有大罗马升级二级弓也补下了。那边等大罗马升级好的话，就可以有效去抓到后面的工程器单位了。正面部分可能还是要转清查了，不然这些枪兵哦跟乔顿骑士哦步兵单位很难解。但是要特别小心哦，乔顿人的工程器哦。好，左边补下了一个城堡，想要守住一下左边的黄金区域跟石头。
好，这边部队继续推进，逃车往前了，点下了工程工程师，增加一下工程器的射程距离。哇，这边直接用马弓想要射掉，好，但还是死前砸到了一发，还不错。好，这边库曼重装马弓已经要升级好了，好，升到重装马弓，基本攻击变7+2，化学还没有补。好，马弓直接变散阵，哇，直接集火点掉了。那条顿这边哦，也可以点下银冠技术钢铁甲，增加一下工程器的防御力哦。那如果点下钢铁甲的话，库曼的重装马弓哦，打投石车怎么打都只有一滴血，所以就要看条顿这边要不要转出钢铁甲。待会转火炮的话，钢铁甲也是用得到的。好，讲完了，刚讲完就点向钢铁甲出来了。OK， 好，库曼点下化学三级攻。那库曼这边要打赢这个阵型呢，真的是不太好打，因为自身没有火炮。现在库曼要打多线也很困难，因为乔顿城堡的防守范围实在是太广阔了。好，中间又盖了一个城堡，现在乔顿的控制范围越来越广，到处都是城堡的射程范围，非常的难去骚扰。好，这边直接终结 B 战。那条顿只要看到对方避战的话，自己的巨型头时机哦就开始往前进行攻城。那条顿这边直接升级了重型投石车，哇塞！好，后面肉马想要去截断资源的投石车，但投石车现在要兵分两路，后方的投石车被后面大肉马直接被追击，后方的投石车也被打爆，但这边的枪兵主力抵抗对方的肉马进攻，但还好只损失了一台重头，但前方城堡也被拆除掉了。库曼这一波的肉马前进骚扰能够打掉吗？好，投石车赶快过来修一下，砸一发，哇，还是砸到一些血量。重型投石车还有10秒钟，一秒升级好了，哇，没有打到。这里马弓控的还算不错，重头砸了一发，中了吗？哇，打到2只。好，变成重型投车之后的攻击力变成17+5，伤害非常高。重型投车这边要往前走了吗？右边有人在盖城堡。这面的枪兵往前，大罗马想要第一时间拆除工程器，但是没有控好的关系，有一些有人在乱跑，但后面有拉里队到了后方，拆除掉了投石车，继续往后冲，看能不能再截掉更多的投石车。好，后面又抓到了一台，还不错，但正面的巨型投石机硬生生的被村民修了回来，所以一台巨型投石机都没有损失掉。库曼这边有点难受，没有打掉太多的工程器，自己家里还是会继续被拆除当中，而且没有展出清查的关系哦，所以现在打工程器非常难缠。现在投石车的防御率已经高达了8，近战防御率4点。不好意思，他的钢铁甲只会加近战防御力哦，不会加远防。所以让砍住对方的大陆马伤害哦，是多多少少有效果，马弓可能就跟维持一样。好，这边点下了工会之路，投车砸了一发，大罗马又突破了投石阵，直接冲到了后排，抓掉了一些投石车。但条顿刚刚是不是用巡逻的关系啊？怎么好像没有第一时间攻击？奇怪，这个刚刚
枪兵有点不知道在干嘛，让自己的投石车惨受遭到骑兵的冲锋了。哇，只剩下两台投石车，但条顿这边打法非常省资源，他只需要用大量的枪兵继续往前，黄金全部投资给投石器，一直往前压，让库曼这边很难受。那只要库曼越坚持打正面的话，他越劣势哦。那如果打骚扰的话，又遇到条顿城堡，这就是条顿的完美攻势哦。后期就是该这样子打。好，这时候马弓还在继续出，投石车往前再砸，但 miss 掉。OK， 投石车全部被保住。现在库曼人虽然有85片田，大落马一直有在出，但是产能有点跟不太上，甚至有点在断落马。哇，直接被排光，好痛。这个推进让他来说不太好打啊。直接砸掉城镇中心。后面巨型投石机还在拆除当中，枪兵数量开始有点变少了，有机会吗？但投石车已经砸爆左边的马弓了。库曼人这边直接打出了 GG， 受不了了，是我也受不了，哇，这么多投石车疯狂乱砸，人家只需要控枪兵哦，投石车偶尔预判一下，然后后面巨型投石机哦疯狂开拆建筑物，这个推进哦非常难受啊。如果再更狠一点的话，条顿可以考虑出个冲车哦，但我觉得没必要，因为冲车的话很容易被落马给拆掉。那冲车的好处是可以吸一点箭矢伤害，而且也可以有钢铁甲的能力，落马的话打这个冲车也没这么痛。好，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是由条顿这边拿下了木材的胜利，食物是43,000，黄金是19,000，基本上是全赢了，但是也没有输太多，都输个几千而已，所以其实并没有太伤。然后我觉得最主要的问题是这个库曼人后期的一个先天的科技不足的问题，导致后面能打的兵种其实并不多，真的要打赢的话只能出清场去用这个闪阵去各种去秀操作才有可能打赢，但要光秀操作想要打赢的话也是很困难的，所以实际上库曼能赢的工程师就只有在城堡时代那一波，可能进入帝王之后转出投石车那一刻库曼就已经打出这场比赛了吧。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一支影片的话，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了，各位拜拜。